时间会让我亲人想念我吗？或者忘记我？这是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因为我知道时间对你来说可能很敏感，你希望尽快让你的亲人回来，你现在想做正确的事情，所以你要确保你会明智地、好方式的利用时间，让亲人回到你身边的方法。我会在这个视频中告诉你发生了什么以及如何把握时间改变你的机会，增加你让亲人后悔的机会，并回到你身边。即使你的年轻很短暂，即使你结婚已经30年了，因为时间是非常重要的组成部分，这就是你需要明智的使用它的原因，这就是你需要完美的使用它的原因。在我告诉你我的建议之前，我想确保你会铭记喜欢按钮并订阅 YouTube 上这个令人两谈的 Love Advice TV 社区，你将直接在你的收件箱里收到所有视频。所以让我告诉你为什么我喜欢时间。我见过很多人在分手后想和前任复合，却放下谈论自己感情的错误，谈论他们的爱情，谈论他们的情感，就是这样。这就是我的想法。我想要你，我需要你，我爱你，我。当你这么做的时候，伙计，这只是自私。我知道这会带来一些刺痛，我知道你爱你的前任，但你需要设身处地为他想一想。如果这是关于你和你的感情，你的前任永远不会回来。所以时间可能是我们此刻将要使用的真正工具。在我们交流之前，我们需要花时间分享你的经历，也分享你已经改变的想法。好的，所以我之所以认为时间永远不会让你的前任忘记呢，这是因为他们要么想念你，要么我们采取行动来重新产生吸引力。但是如果我们不是用时间，我们不仅仅不会听你的前任的话，我们还会试图强加我们自己的想法，这样你的前任会开始感到不知所措。所以这对我们来说是不行的，你和我。所以你需要理解的第一点是，通过使用时间，你可以让某人想念你，让你的前任想念你，但是我们需要保持距离，不要太久。时间不是，我请求你3个月、4个月、6个月不联系。当我们开始分手恢复过程，我们预计大约10天到3周的时间。好的，所以我们会用一些时间专注于自己，让自己感觉更好。至于为了让你能用不同的能量进行交流，这样你的前任就会觉得他们开始想你了，这种能量太棒了。这里有一种新的化学反应和联系，对你们2人来说都非常重要。我们停待就在这里，好吗？所以时间永远不会让你的前任忘记呢，除非你真的等了好几年才跟对方说话。我真的想告诉你的第2个建议，当你正在试图和你爱的人终归于好的过程中，通过使用时间，我们也在思考地更为负责任，尊重他们的想法和愿望，所以他们会觉得你理解他们。你可以强调这一点。我知道你需要时间，所以之前我并没有给你写信。我知道你需要时间来治愈，或者你需要时间来原谅我。我真的很高兴你把这个时间用在了这里。所以时间是你和前人恢复关系的最好朋友。你需要强调这个想法。听好了，这就是被称为反向心理学。你可以读懂他们的想法的理念，所以如果你花时间让他们处理情绪和分手，你需要向他们表明，我意识到我做错了什么，我意识到我在推你。对我来说，最重要的是知道你可以花你想要的时间，并通过对他们的感觉进行一些想法和话语的表达，他们会回到你身边。让我们诚实一点，如果我现在停止说话，这会让你感到奇怪，对吗？你会开始想知道发生了什么。对你的鸡蛋来说也是一样的，你在这里，你在唱，你在说话，你在表达爱意。现在我们什么都不做，所以你的专家认为有些事情不同。我想告诉你的最后一件事，这是我给你的第3个建议。很多人很难理解这一点，所以请收听这个视频，如果需要的话再重复一遍，好吗？作为一个人，
我们想和我们爱的人复合式使用的第一工具。好的，作为一位神经科学教练，我会和你一起使用的首要工具，就是对失去的恐惧。所以你的前任会回来的原因，并不是因为他们爱你，这并不是因为他们想念你，或者不仅仅如此，他们会担心他们正在失去你新的自我版本。如果他们可以看到你在变，如果他们可以看到你自信满满，如果他们可以看到你更快乐，如果他们可以看到你在尝试新事物，他们就不想失去这一切。他们不会想要让其他人与最好的你在一起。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知道时间可以是我们的意向非常强大的工具，但这还不够。我们必须展示我们正在进行新的活动，我们必须展示新的能量，我们必须表明我们正在做新的项目和新的目标，我们热爱我们的生活。那么是的，我可以保证你会看到你的前人给你更多的注意力，更多的爱，更专注于你。所以时间通常是你最好的朋友。现在太多时间在我的哲学里不好，对吗？并且不给你的前人时间，也是在推他或他走。你需要知道这一点，所以你必须找到正确的平衡。这就是我们在 Love Advice TV 我们为您提供一些私人指导，我们可以真正深入到您的情况中。描述框下面还有一些免费的礼物可以拥有，我们想给你我们最好的。我们做直播，我们做视频，我们提供资源，所以你能感觉到自己有权利回答最后的问题。时间会让你的前任后悔失去你，还是基本上忘记呢？这通常是你的前任首先会想念你的事情。是的，时间会让你的前任想念你，只有当你做了正确的行动。这就是我在这里的原因，这就是我想要教练你的原因，这就是我想告诉你加入 withmaxagain.com 的原因。你有很多文章，你可以预定私人辅导。我们是一个国际团队，因为我们想帮助每个人。所以如果你有任何问题，随时在下面的评论中向我提问，我会在哪里。但是记住，时间可能是你最好的朋友。我们是不是救了他？我甚至会说，时间应该是你最好的朋友。所以让我们一起做，让我们坚强，让我们保持积极，好吗？我很快就会见到你，很快见，再见。